我们真的要感谢他。好，那这些都是很有名，还有好多你没有听过，你都不知道，这名字很多。我现在要讲一个，那是很远。你知道，在这个内地会里面，还有一个殉道师，这个殉道的西教师，他是曾经1923年的世界奥运会的金牌得主。大家都想都没想到，那讲这些传教士，大家都是只懂圣经然后大家没什么出息就不，你大错，你大错。其中有一个是1923年的金牌得主，一个苏格兰的西教士，他叫李戴尔，他的中文名字李戴尔他的英文名字对不起忘了，他们都是照那个音译的。李戴尔，他怎么会到中国来传福音呢？他的父亲他是一个苏格兰人，他的父亲就是在中国天津的一个传教士。非常爱主，然后家里的孩子也非常敬虔。他有2兄弟，一个他哥哥，一个他，2兄弟都很优秀，体育也棒，才艺也棒，读书也棒。所以后来他的父亲因为中国很落后，他的父亲就把他们2兄弟送回英国受教育，因为他们这么有才华。那中国如果那个当时教育很差，就很可惜嘛，清楚吗？就送回这个英国去受教育。他们回到英国受教育的，各方面表现都是。那这个弟弟叫李盖尔，尤其越来越杰出，特别在运动上面，那功课也是很棒的，不是头脑简单四十八达。这个后来他就参加各项的比赛，越比赛越杰出。所有的运动员一生最高的美梦就是参加奥运，拿金牌。最后他这个美梦在他大学3年级的时候实现了，大3还没毕业，他就送到英国去。那时候整个这个奥运会世界瞩目他呢有很多他的强项，他在那里参加比赛，一项都过关。最后还有一项是什么？大概100公尺，那是他拿手的，意思就是根本就是得胜在望，金牌在手。比完那项就得金牌，完全没有问题。但你知道李戴尔这个弟兄真爱主，非常敬虔。他从小到大，我今天讲这个特别对学生讲。我愿意跟你们挑战，就是我昨天讲的平衡。我昨天讲平衡，这个录影机录下来我都不怕，这个就是有话为证。他这么优秀，但是你要知道，他从小到大从来没有一次落掉主日聚会，你信不信？包括他要参加比赛，或者为了比赛预备，只要碰到主日早上，他绝对排开。没一次，信不信？你要说不信这怎么能信呢？我问你们在座哪一个敢这样说？我从来没一次落掉主日聚会。我们还不是为了读书不一定。朋友邀出去玩一下，我就今天那个赖皮请个假，跟主耶稣请假，对不对？他甚至为了比赛，这对他是很重要的。连预备比赛，他从来没有一次落掉。第二，他非常谦逊，他真是一个爱主很敬虔的人。所以他非常谦和，他的常常得奖杯金牌这个比赛那个比赛。但是每一次这些运动员你知道，他们这个得完奖之后都是很狂欢嘛，喝酒就是胡闹就乱来对不对？这个运动员生活常常是很败坏的。他呢，这个每一次他们得奖之后，他从来不去参加这些乱来狂欢的活动，非常谦虚，他也不愿意人家高举他就一个人躲起来干什么？他很忙嘛，你可以想见，对不对？他还要聚会什么。他就自己躲起来读圣经，预备主日他要为主所说的话，信不信？不要说要一起说不信。你信不信？为什么不敢说不信你说信，那你说那我就问你呢？你主日落不落聚会？落不落？所以你要说不信因为什么？我再问你们，信不信？你们都要厉害说，我怎么信得来？说怕什么呢？信不信？那你说我信也可以吗？你说2选1嘛，信还是不信？对，最好说不信，因为你说信，那我就问，那你呢？对吧？所以我们一起说，信不信？信。说的太客气了，要说我怎么信得来？连这个都不敢讲，你就要站起来发疯了，抓着头我怎么信得来我怎么信得来？我告诉你，我怕就是
你过这次期末考之前的主日，多少人啊就在那里赖皮了。主耶稣啊，你是蛮有怜悯的，你是恩典的保障者。我不聚会，你替我保障恩典。反正我特会是会来的，我一次补还你3次聚会，好不好？我跟你讲，他从来不做，直到他参加奥运，到奥运，所有的比赛比完，他自己个人的比赛项目只剩一项，就是100公尺。偏偏这个100公尺决定最后金牌关键在主日，你看怎么办？懂不懂？那时候英国整个英伦三岛的这个奥运团一去都是上百人嘛，谁领队？英国王子威尔斯亲自领队督阵。我问你，在这种攸关国家荣誉的时候怎么办？主日请假，这太合理了，合理的不能再合理。阿门不阿门？他拒绝，放弃，举国哗然嘛，懂不懂？举国哗然，离金牌就是根本就一步之差，而且他稳拿金牌，因为他那一项最后一项是他最拿手，放弃，举国哗然啊，整个英国国内啊舆论啊褒贬两极啊，懂吧？但是少数啊，在那个褒的，哎呀，他这，但是不多，大部分这个点就是，哎呀，他这个沽名钓誉，哎呀，他这个为善者，哎呀，这值得吗？哎，为了什么？英国是一个很宗教的国家，怎么会这么重要的金牌，为了一次主日聚会就跌爆？这太假惺惺了吧？太要什么什么，很多难听的话都去了，他拒绝。到了地步，英国王子威尔斯他督军嘛，他是领队者，都出来逼他，我以英国王子的命令，我命令你参加。他讲了一句话，真有骨气。你知道他讲？他说啊，国王王子也是神所造的，我要听神的。信不信？你要说不信，姊妹我该还是你就站起来。啊！我更不能相信了。哦，我不能相信。他还笑。后来呢，另外一个同伴，他是参加400公尺，那个人也很值得尊敬。他看这个太可惜了，他就主动把他的400公尺比赛让给李代尔。但是400公尺不是他的强项，但是他如果比这400公尺，就能决定他拿金牌。你看这多难的，因为那400公尺不在主日，他接受。到他上场那天，他精疲力尽，因为已经是各种比赛这么多项一项项过去，当然是非常疲惫。再加上他面对的不是100是400，懂不懂？距离更长，而且他没有把握，这不是他的强项。而且再让这一项是他放弃之后，又别人给他，所以他没有权利选跑道，只能被安排在运动员都最不喜欢的最外侧的跑，你懂吗？因为心理上会感觉最远吧，我不大懂。他那天等着鸣枪，一排运动员在那里等着鸣枪，他自己做监督，他整个这个人要像要垮下去，又疲惫，全身酸痛，然后又觉得怎么面对这个赛事，你懂吗？他高举主的名，若是因为这样金牌没有，他怎么面对国家？不得了，这真的不是卖个人运动生涯的命，这真是挑战主的名就在那里，懂不懂？这太严肃结实。所以那一段记载就记载，当他在那等那鸣枪的时候，他整个这个人啊，到谷底，心情荡到谷底。但是我现在讲重点一个，他忽然想起他口袋有一个纸条，就把那个纸条拿出来看，看完之后手啊揉一揉再放回去，一鸣枪冲到底，破世界纪录得金牌。你说这个纸条是什么？那么神奇啊？一点不神奇。有什么跑步的秘方都不是，那个纸条真感人。那个纸条哪里来？是他的一个按摩师，他们运动员都有专属按摩师，很爱举。按摩师在帮他休息按摩的时候，给他一个纸条，上面写的什么？就是这一句话：尊敬我的，我必尊重，我必尊重他。你知道这是一句圣经，不要说不知道，当然你不知道，你知道告诉我在哪。
不知道。哎，你知不知道？这是一节圣经，尊敬我的，我必尊重他。知不知道这个节？不知道。撒母耳记，撒母耳记。那么今天我花一点时间把这个故事告诉你。他虽然是这样的项目主，好像到最后也要面对一种非常难抉择的东西，但是呢，他有一个态度：主啊，我尊敬你，我尊重你，我永远把你摆在第一，我绝不轻易的在那里把你的权益牺牲。主啊，就用这句话鼓励他，尊敬我，我必尊重他。你知道，他跑完400公尺，那不是得金牌当次的金牌，那个记录是破了整个以前的世界纪录。是他在跑吗？是他能跑吗？哎，你们回答我，是他能吗？是他做的吗？对不对？我还要重复这句话：尊敬我的，我必尊重他。就得救了，好吧？好，那我们就来看提摩太，保罗给他什么劝解话？这时间有限啊，我是很希望你们等一下还是有一些分享，所以我大概真的能讲的有限。经节都不读了，因为这些经节你应该熟，不熟你回去自己读。第一个保罗的嘱咐就是眺望灵，为此我提醒你，使你将神借我按手在你里面的恩赐，再如何眺望起来。为什么保罗在这里说需要提醒？因为你要知道，我们所得着的灵，他看不见，是在里面，对不对呢？你为什么灰心？你为什么胆怯？你为什么怀疑？因为你一直看见那些看得见的事物，对不对？你看看功课这么重，你看看你的成绩已经蛮危险，你再看看哇，还有这么多的要求，你的胆怯，对不对？弟兄姊妹，在这里，所以保罗说：“我提醒你，是外面的情形可能常常很严峻，但你不要忘，在你里面有一个看不见，所以你常常忘记它。我现在提醒你，为此我提醒你，使你将神借我按手在你里面的恩赐，再如火眺望起来。”弟兄姊妹，基督徒啊，你要经历，我知道他是谁，我要把自己交托给他。弟兄姊妹，第一个重要的诀窍就是你要会眺望你深处的恩赐。第二呢，这里说到要一再的，所以他说再如火眺望起来，再如火眺望起来。我有的时候看你们弟兄姊妹操练，我看我就觉得实在看不下去。哎呀，弟兄姊妹，你想要操练灵吗？你半死不活样的终于炫起来，来呼求这个，直接上，喊个2声坐下去。弟兄姊妹，这个不可能调啊，对不对？这里说有一再，再，来，我们起来呼求。哦，主耶稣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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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！哦，主耶稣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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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叫一再。你们有谁去烤肉？那个火快要熄了，你要去调那火，你就远远的拿一根竹子，好像还怕被火烤到。那我就问你，就不要烤肉，对不对？不要说肉烤不熟，连卫生纸都烧不掉，对不对？我们都是一再，甚至有的时候那火都起来了，你还不放心，对不对？因为有的时候烧一不了又熄了。所以火都起来，你就更加，对不对？有的时候火起来，你就更加希望它更旺。弟兄姊妹，你里面这个恩赐，我告诉你，那是主的灵在里面，它不会熄的。一个基督徒，你可以看见很多基督徒得救50年不聚会，那这火也不会熄，因为这是主的复活的生命。但是呢，它奄奄一息。所以你知道，很多得救50年不聚会，有一天一回来聚会就翻了天了。为什么？这就是一个证明，主的火永不会熄。但是你就要觉得很惋惜，这个从来不熄的火，为什么在他身上奄奄一息过了50年不能起作用？
多可惜啊！所以保罗说，一再，一再，眺望，如火，眺望起来。环境里面的恩赐，你不要被外面的环境弄得就忘记了你里面所拥有的宝贝。弟兄姊妹，要一再，一再，一再，妹妹一再，一再，一再，眺望起来。哈利路亚！只怕你不理他。这是第一话。第二就是为主做见证，没有时间讲了。眺望起来，在你身上会最显出的一件事，就是你乐意起来为主做见证。为什么主日你不愿意说话，或者起来说话也像好像被逼供一样？这种说话价值不高吗？你说因为我预备的不够好，我声言高还没写得够，这都不是，都不是。最关键的是你的灵有问题，对不对呢？你的灵若是被眺望起来，我告诉你，即或你预备的不够充分，即或你预备的不够你自己满意，因为我反而怕有时候你预备太充分。我跟你讲，整个声言稿连哪里惊叹号，连哪里什么语气都必住在那边，所以你主日声言就没有完了吗？没有灵了嘛？因为全部死念声言稿，对不对？关键在眺望灵，再眺望灵，一再眺望灵，如火被眺望起来，对不对？这是头两项，第一章的。第二章呢，弟兄姊妹，保罗就特别说，你要远避少年人或者青年人的私欲。弟兄们，你们都是青年人，你们都是青年人。青年人的特征就是充满了私欲，不是那就不是青年人。比方说你问这些，我不敢说没有私欲，他们如果有私欲，那大概比你们少得多了。6根至少已经亲近3根、5根了，什么几根了，对不对？因为有了年日嘛，有了年日，那不是说爱主，就是不爱主的人，你就看外面。如果这个人除非他神经不正常，如果他是一个正常人，唱歌也吃什么也都一样，穿什么有什么不一样，都一样，真的是这样吗？因为青年人难了死。我跟你讲，青年人连我想连那个手表的表带看到你都跟我真的一样。去自嘲，我不要好，因为青年人是很好。那这边呢，他就说我们要做贵重的器皿，要远避那些卑贱，清楚吗？要自洁脱离卑贱，自洁脱离卑贱。但你要知道，你怎么脱离卑贱？你怎么脱离？你脱不离的，除非你懂得逃避私欲，因为私欲就叫你倾向卑贱。清不清楚？卑贱不是坏，卑贱是指的没有价值。对不起，我再这么讲，你为什么这么疯狂的要得第一名呢？我跟你讲，因为这是你的私欲，听懂吗？这个私欲去推动你在你所可能有的领域去拼命。有的人领域是那很糟糕了，你不讲，大家闹事。那你们会读书，你们领域是第一名，第一名很能满足你的私欲，清楚吗？但是第一名不是不好，但是第一名就是神的经文来讲，价值没那么高嘛。所以保罗在这里说，这叫卑贱。对不起如果你考了第一名，这是主给你，你不要在那里不珍惜。我的重点是说，我打破头，我削尖了头，我非第一名不可。对不起，这个我告诉你，这个叫卑贱，因为这连于你的私欲，对不对呢？女孩子为什么要比衣服？私欲嘛。那比来比去比什么？衣服衣服是什么？卑贱。但我跟你讲，我觉得我们中间的姊妹有的时候，那真的属灵也不见得真那么属灵，但是学得很像，所以常常很邋遢。我们误以为属灵就是邋遢，不可以邋遢，你们要很正派，要很端庄，要很合宜。而且这3个刚好，正派、端庄、合宜。姊妹不可以邋遢，但是呢，一个姊妹，对不对？天天在那里买个衣服可以花多少小时，买个鞋子，我看这都是私欲连于卑贱。你花了这么多的时间买一双，终于买了一双鞋子，穿多久呢？但这个鞋子多卑贱，多卑贱，对不对？你到了学校别人这鞋子哪里买的好美？你
再夸一下，对不对？你的私欲就翻出来，你不知道不止美啊，便宜哦，你知道吗？在那一家5000块啊，我在那一家500块，真货哎，卑贱啊，卑贱，羞耻，真羞耻，这什么可夸的？都是私欲，那比来比去比什么？对不对呢？所以这里讲说要什么？要避私欲，私欲倾向卑贱。我们不是要去对抗私欲，我现在有私欲要对抗，你不必对抗，甚至说你要逃避，清不清楚？逃避，是吧？然后呢，做贵重的器皿，这是第3项。第4项是什么？有同伴。弟兄姊妹，我们在教会中要有同伴，好吧？什么同伴呢 ？A 小点，倾心呼求。倾心呼求就帮助我们同以主做中心。我实在不想把这些点花，因为快12点，但是不得了，我这每讲一个点，我里面东西就出来。因为我跟你们挑战，我没有去看，但我跟你们挑战。我不知道走到贵宝地的弟兄姊妹之家，放眼一望，你们的书架上摆的是什么？我不知道，我也没去看，我也不假设。但是我要告诉你，我以前所服侍过的学生，你去看那个弟兄之家、姊妹之家，你走进去，放眼一看，你会进入。现在我不知道，因为我离开很久，你会进入。几乎每一个人书架上，你看你真会进入。你只要看那个书架，你就知道这里有一群人爱主。那不要说绝对没有什么乱七八糟，什么漫画书啊，什么乱七八糟这些，课本也没几本，所以叫火人大学。他们只有那一学期要读的必须书才放出来，其他个个都是整套的《红楼梦》，当然不是整套的金庸八部，是什么东西？八部天龙都不是，羞耻！谁敢摆这些东西啊？都是整套的书包。哎，你们为什么没声音啊？是抗议呢，还是我怎么能相信？还是羡慕不羡慕？我们这里叫弟兄之家，叫姊妹之家。问你如果到一个学校社团的社办，这个社办它是钓鱼社，结果你进去之后，既不看不见钓鱼这个鱼竿，也看不见鱼钩，也看不见钓鱼的专业的书，都是热门音乐。这钓鱼社不是在那里混吗？阿门不阿门？你走到那个钓鱼社，不必看招牌，一进去还没进去5里之外就闻到鱼腥味，臭不可当。你知道这里有一群人玩真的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，那个时候我们良心高到一个地步，有的时候一个新生进来刚得救，搞不清状况，他才只把一个流行歌曲的 tape， 就是那时候还没什么 CD， 就是录音带，还不是公然放出来，是放在抽屉哦。但这个家伙大概匆匆忙去上学，抽屉没完全关好，所以半开，那个音乐带就露出来。几个年长弟兄、高年级弟兄，马上可以良心不平安了。那不是那个定罪拍那种，不是那个意思，就是不安。弟兄之家怎么可以有这种东西出现？那种不能容啊，懂不懂？那种不平安啊，太不相合，太不相合。马上上来跟我讲，弟兄怎么办？那也不是说赶他出去，不是这样，你要生命里服侍。但我的意思就是说，你看那个时候我们这些弟兄姊妹，那个感觉，那种生命的感觉，那种在灵里对主的感觉，多敏锐！羡慕不羡慕？这叫做以倾心依穷呼求主的同伴一同追求。我们在一起倾心的呼求主，就是叫我们全人一同以主为中心。我要快一点，我没时间一点点让细讲。再来往下是什么？就是第3章，你要跟随榜样。在这里，我们弟兄们都是榜样。榜样绝不表示完美，清不清楚？你要讲保罗也不完美；讲摩西也不完美。榜样是说他在至少只有他在某一方面，在属灵上某一方面比你更强、更绝对，就够做你的榜样。我听太多弟兄姊妹讲那个瞎眼话，我看教会生活不像看没有一个人够做我的榜样。我说慢点，
意思就是你看某人聚会迟到，哎，你看某人聚会也不用力，哎，你看某人散了会，哎，还怎样怎样。我说弟兄，你慢慢讲，不要这么快。没有一个人都做你榜样，那你就大错。至少啊，如果你在某教会，我可以说好几个人啊，他们又爱主，又绝对，又平常，又不顾一切。那好了，第二，你说这些人离我太远，他们又是长老，又是什么，忙得要死。那你说你的左边右边，难道在你左右边没有一个人读经比你认真吗？回答我，没有一个人传福音比你竭力吗？没有一个人读书报比你更愿意这个花钱买书报。我为什么这么讲？像我们连买书报钱都不肯出来，逼着书房啊，每一次到了特会的时候啊，搬一大堆书，还要说大减价。哎呀，主啊，我真觉得我们怎么今天到这个地步啊？学生没有钱，但是学生出去吃饭的时候很有钱呢。随便吃一个排餐几百块下去，脸不红，心不跳，气不喘。吃完之后还说真是物超所值啊！你真蠢啊！那个排餐那一片肉啊，本钱几块钱，搞不好还逼死猪了。阿门不阿门？对不对呢？但是一说到书报，学生都没钱，这是什么逻辑啊？对不对？哎，你左右边总有人读书报比你认真一点，对不对？你左右边总有人聚会比你更认真一点，都有吧？这怎么能说没有人能做你的榜样？那更不要说如果有这些比较有年纪的，包括姊妹，我告诉你，他们够做你的榜样，在好多面。讲给我听，哪些面？那我们呢？一说到跟随，你看，我们通常第一个，我们觉得最重要就是这个经节他说，但你已经紧紧跟随了我的第一个是什么？教训。弟兄姊妹，我承认，你如果要跟随榜样，第一个根据教训。如果有一个人根本不属灵，也不追求，只是天然的好，那对不起，这个榜样价值不高，对不对呢？他所有的一切必须根据他的教训，他是不是一个有真理的人？他是不是一个活在神经纶信仰里的人？对不对？他就。但是弟兄姊妹，今天我们跟的最紧最多的就是教训，往往了跟着教训后面还有很多还有什么品性，还有志向，还有信心，还有宽容，还有爱心，还有忍耐。因为后面就不敢读了，还有逼迫，还有苦难。有机会了，你去听听这些弟兄，我们卖水果了，对不起，忘了你不行。陈弟兄，对不对？啊，讲给我听听看。对吧？那我们弟兄啊，我相信很多可以讲，对不对？他怎么在那里做生意？他怎么有一天把生意摆下来？我相信在那个过程中，也一定经历很多人的不谅解，对不对？这个不能过去。弟兄姊妹，这些都是我们的榜样。我相信我们后面的姊妹们，今天新竹很多负责弟兄不在，哎，那个廖弟兄，廖世涛走了，廖弟兄在，你去听听他见证，对不对？哦，弟兄姊妹，够做你榜样的人很多啊。难处就是我们今天只坐在聚会里听会讲道的人，哇，他真会讲，哇，高峰这里，哇，背着滚瓜烂熟，弟兄姊妹，这只是榜样的第一项。你坐下来吃饭的时候，弟兄啊，我愿意多跟你交流，我听听你怎么服侍。你听听他怎么服侍，你就知道，哎呀，他的那种信心、宽容、爱心、忍耐。我听听你怎么奉献，你就知道他的那种品性、志向。你听听他怎么跟随主，你就知道他的逼迫、他的苦难。因为当保罗在这里把自己当一个榜样来给提摩太的时候，他不是开了一个书信博物馆，懂不懂书信博物馆？保罗书信够洋洋洒洒，14卷，著述等身啊，像一个人这么高。保罗除了他的文字、信息、著作之外，保罗说：看我的品性，看我的志向，看我的爱心，看我的信心，看我的宽容，看我的苦难，看我的还有什么？看我的逼迫，看我的苦难。当保罗讲逼迫苦难的时候，也不是抽象，我们今天都会讲。哎呀，我们跟随主是一条血迹的道路，我听了都想，你刘晓，告诉我血迹在哪里？我们今天真的台子上、天堂上，什么花轿上天堂。保罗讲到苦难的时候，他尤其具体，不放过去。他讲信心、宽容、爱心，都一个字带过。讲到苦难对提摩太，他特别说，就是我在。
安提阿、以哥念、路斯德，我所忍受是何等的逼迫。为什么对提摩太特别要提这3个地方？保罗的一生充满苦难，他根本没有一天好过。为什么对提摩太只讲这3个地方？就考你们圣经啊？为什么？哎，这个服侍者就不要讲了。哎，对不起，你们这个读经啊，哎呀完了，我们已经12篇过了，我真正重头戏还没开始，后面还有一个就是储备圣言，我准备好好要讲那个。对不起啊，弟兄姊妹，你们很多都已经大几大好几了，都已经高级资深的了，这个圣经有点不可原谅的不熟，这都不应该不知道。保罗对提摩太讲到苦难的时候，因为谁都会附庸风雅，讲到苦难都为父心慈强说丑，谁不会讲啊？哎呦我的苦难，我的苦难！我那天要去聚会，我爸爸在门口说你在聚会，爸爸就很伤心了，还没说爸爸跟你脱离父子关系，我们就到这里哭，我真是忍受苦难，因为我爸爸说他就很伤心，羞耻，什么苦难，对不对？多一点就是爸爸吓你一下，不给你零用钱，这有什么关系？教会的爱宴，一餐接着一餐都排不完，有的我怕你们先吃太多都不想去了，对不对啊？保罗特别讲。提摩太，你回想一下，我在安提阿遇到什么？我在以哥念遇到什么？我在路斯德遇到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提摩太的家乡就在那边，清楚吗？当保罗经过这几个地方的时候，他被石头打到躺在地上。你现在懂了吗？你们要听听我们弟兄，他怎么卖掉他水果摊，卖完了之后怎么在那里啊？很可能反而经历更空前的经济绝路。我不知道，这我替他编剧。因为照我们天然的想法，哎呀，他一卖掉，为什么卖掉了？主就当他才卖掉，他走出来之后，踩到地上一个怪怪的东西，他从来也不会注意。那天主就说往地上看，他就一看，哎呀，竟然是一个乐透3、8、2、7、5、6、7、8，我乱讲。然后他也没有想去对，但是怎么莫名其妙就经过一个什么奖券门口，然后那个奖券老板说，哎，先生你手上拿什么？没有，然后给我看，没有，拿过来看，一对竟然头奖有10亿。这是我们胡言乱语讲的见证。我告诉你，通常那个见证就是他卖掉，一切卖掉，愿意侍奉主，结果头3个月陷入空前的经济危机，这叫做苦难。保罗说跟随，你不是桃竹什么竹苗区的吗？你不是竹苗区的吗？他是不是榜样？你要不要跟随吗？跟随什么？卖水果，中乐透，跟随教训，就当阿门了，够不够啊？那我也怕，对不起，你们不要介意啊。当然这可能讲，以他们这么草根，对不起，其实可能不是，可能他可能追求你，但看起来蛮草根的，可能照他这么草根的样，也不一定读太多。我们有的时候就看不起，什么榜样？我看到我左边卖水果，看到右边卖烧饼，我效法什么？对不对呢？我有什么好效法？我要效法陶晶，效法阮正，效法什么国什么国这你看他们一站起来讲，头头是道，口沫横飞，一讲完之后麦克风就得救，人都没得救。口沫不是横飞吗？碰着麦克风都是口沫就得救，对不对？对不起，我要效法，错了。保罗纵然10封书信，但是他说不是只跟随我的教训，跟随我的品性，我要跟随他的品性。你自己起来讲吧，我好累，很懒的，你讲一下，不要让我在这么讲。我要跟随我们弟兄的教训，跟随他的品性，跟随他的志向。你讲啊，我好累，站起来才有诚意啊！拜师哪有这样拜，还翘着腿？我要跟你学金龙八部，我要跟你学什么翻空，我要跟你学轻功，我要跟你学，怎么样？收不收啊？有这样的，对吧？我要跟随他的教训，还看他收不收啊？他不阿门，那你说我都拜托你一定要收，他就要说阿门才算数啊。我要跟随你的教训。什么学长？什么弟兄？
师傅啊，你捡着扁他这个占他便宜，什么学长？他是你不叫弟兄就叫师傅，那不叫师傅那就弟兄。但是我告诉你，圣经没有师傅，没有学长，只有弟兄，所以叫弟兄。好，学习你的教训，具上信心，耐心忍耐逼迫。你不要这么赖皮好不好？讲一下看一样，说不说？他说阿门，再讲一下，没有诚意啊。弟兄，然后更深你的教训，理性，记下，信心，宽容。我希望你们每一个人讲到最后，眼泪都会出来。弟兄姊妹，你从来不认真来考量一下，今天在你身边能这样为你卖命、洒血、不顾一切服侍你的人，他们有多少生活的细节，有多少属灵的功课，有多少人生的过程，所以你们不一定尊重他，不一定保爱他。你真的样样细数，你的眼泪就会出来。你就第一个回答，主啊，我真的瞎了眼，我真不知道你在我前面的这些弟兄身上做过多少深刻精致的工作，他们今天才能这样忍耐我啊！我真不知道你在这些前面弟兄身上量给他们多少的苦难逼迫，他们今天才能在这里包容我们。弟兄啊，阿门不阿门？今天你到最后你能有这个眼泪，那就太好了。我就怕我们不去到人家吃爱饮还行，又吃这个菜。弟兄姊妹，人家不是有钱没地方花，人家不是有事没事做。弟兄姊妹，大家都是有家有眷有儿女有事业。阿门不阿门？有时候我们前面就约你来谈一下，谈完了之后，我们也不一定以为然嘛。啊，又是那一套。啊，我不要教，我不想教，每次教还不是完了就是讲这些。行吧，那你教完希望我讲什么？你来告我说某姊妹最可恶，那你希望我讲什么？对，她真是可恶，不是你今天讲，我老早准备干掉她。你希望我听这个吗？我讲这个就是败坏你。阿门不阿门？哦，弟兄姊妹，每一个点都是宝贝。我们一起把它读一下好不好？但你已经紧紧跟随了我的教训、品性、志向、信心、宽容、爱心、忍耐、逼迫、苦难。弟兄姊妹，这些这么多项，你读的时候1分钟都不用。但是呢，你也要问自己，到底我今天有几项？不要到最后苦难逼迫，这是最难的。可能我们没有什么，大概我们第1项到第2项已经不一定过得了。求主怜悯我们，好吧？我们需要怎么样靠着主往前呢？你需要那位恩典的保障者，你需要那位恩典的显明者。你怎么来得着他，在你的一生扶持你呢？你需要在这里有这么多的项目，一点一点的来追求，来操练。然后呢，主就要带你经历一个丰富的人生。没有时间，后面只能读过去。第2就是储备圣灵，我这里解释一下，从小明白，还有神的呼出，你们有没有找到？有找到吗？什么叫从小明白？就是读主的话，你要在时间上争取制胜。什么叫神的呼出呢？就是你要在空间上让主有完全的占有空间，对不对呢？因为圣经要从小，你说我现在已经不小，大与小是相对的，对不对吗？比他们来讲，你就还小，姊妹啊，比他们来讲你就还小，懂吗？所以现在赶快从小明白圣经。那你几年级？这样吧，你几年级？你升大一啊，升大一啊，所以你看，比他来讲你就还小，他已经老了，对不对？阿门不阿门？是20岁开始读经好呢，还是19岁开始读经好？当然19。那我问你，是80岁开始读经好，还是90岁开始读？你说太老了，我80岁才开始读，也比90岁还好。对90岁来讲，80岁就是还小。阿门不阿门？我们都要对自己说，我还小，我还小。对隔壁的说，你还小。彼此记，不是啊，你要讲啊，对隔壁讲，我是。
什么呢？读主的话。阿门不阿门？要读主的话，这个时间上要先来领取。第二，圣经讲神，这是神的呼出，太有意思了。如果圣经是讲神的呼出，呼出是连于气，也就是说，主的话应该在你所有的空间来占据。宇宙中只有气能够充满所有的空间。阿门不阿门？所以昨天我不是做那个见证吗？我今天本来想好好讲一点我怎么追求主话见证，没有时间，我就回复好在昨天讲的一点。我告诉你，以我来讲，我在当兵的时候最有理由不要读经。怎么读？开玩笑。怎么读？做工做了一个半死，冷吗？冷的那个要死，只有10分钟休息，带一个厚手套，冻得冻僵了，怎么读？但是我告诉你，我在读经过程，当兵过程，读烂一本圣经。这个故事我在很多地方讲。到我退伍的时候，我在军中有一个很好的朋友，我跟他就是成大毕业的，他也没毕业，就是成大一学，我就跟他很多可以谈，我也传福音给他，很要好到一个地步，我的家信也给他看。我家信会讲什么？就跟我妈妈写信，都是讲主，他很爱看。当然很可惜，后来退伍，我跟他早就没联络，不知道他后来信主。重点在这里，我要退伍的时候，不是先讲这个。他说刘培，我每次看到你写家信，我就觉得啊，他那时候还不信主，但他说，我就觉得宇宙中真的有一位神，是你们这个家的父亲啊。等我要退伍的时候，他很舍不得，他说刘培啊，你要走，我要走。你送我一个礼物好吧，就是在那个时候，我说没有问题啊，什么呢？只要我买得起呢，都可以。他说我要你的圣经。我一想圣经有什么问题？当然可以说。我想那个读的都烂掉，皮也都掉了，里面一塌糊涂，那水啊什么都弄得脏兮兮。我说我退伍之后我买一本寄给你，我这已经烂得不像话。他讲一句话很有意思，他说我就要你这个，新的我还不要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呢？哎，弟兄姊妹，我就怕今天你们的圣经一拿出来，都还可以了，放回福音书网再去卖。对，我每一次讲读经，我就展示一下。你们是我的，你们是年长弟兄，对，这你看不该肃然起敬的肃然起敬，该肃然起敬的无动于衷。不要翻里面，就光看侧面。这有的姊妹们看完这个，哎呀，好脏啊！你读经洗不洗手？属灵，完全反应不属灵。哇，大声一点！哇！啊！哑口无言。原来你是哑巴，我没觉得。不给你们看。哇，密密麻麻。哇！然后我也一样跳下来。啊！我完全不能相信。啊，算了，还是他最好，不再说，怎么结束？你最好就不能只是这样，你要跳起来，一直跳啊！我还没看呢。这个有点像在表演。不要看我，看这个吧。对，最好照相，然后 po 上。哎，哇，都没声音啊！哇，这不该忘了。哎，你们为什么不忘？圣经拿出来给我看，那你们拿出来我也还没有圣经，那我真的哇！
12点20，我真的没时间讲。我只勉励你们，诸位，你们在新竹的大学生，如果你4年过教育生活，在毕业前新约没有读20遍，旧约没有读个8遍，你应该在主面前说：我没有脸毕业，我凭什么毕业？你如果在你的学校读书，到了毕业那天，这个也当掉，那个也还暑修，还有一个还功课还没交，请问学校拿那个毕业证书，你有脸拿吗？你有脸拿吗？你拿了也觉得有点不真实。阿门不阿门？在召会生活，在主的恢复里，弟兄姊妹，求主得救，但愿我们立下这个宏愿。新约圣经读20遍，我告诉你，真是吃豆腐一样。让我讲到12点半，好不好？我不讲完等于白讲。我告诉你，读圣经容易到一个什么地步？你听了会吓一跳。你1年如果要读1遍新约的话，1天1章，1年就1遍了。所以你们大学4年4遍都没有读就不应该了。但是一个大学生，就像你们这些这么能读书的人，4年大学才读了4遍，是很差劲的。对不起，我们马上就要说再见，所以我不管你们讨厌我啊，或者恨我，我最后所有的话我都要讲出来，讲完了就再见，没关系，很差劲。我们不是身上穿那个什么圣经是我们独一无二的标准，不是有那个夹克吗？我真的幸亏今天很多人没有穿，我今天不穿。若是今天我们个个都穿着，你走在街上，那最好祷告主不要叫别的基督徒看见，说不定有的工会基督徒一看到很爱主亲近，哎呦，这个人穿圣经是我们独一无二的，他赶快上面要结交一下，认识一下。哎呀，弟兄啊，你一定非常爱主爱圣经啊！你是把这个花都穿身上，圣经是你独一无二的标准。哎，我也是弟兄。哎呀，我告诉你啊，哎，我也好爱圣经啊。哎，那请问弟兄，你圣经读了几遍啊？我们就迟疑在那里，然后转眼出去，他就更惊讶，这么多遍了，分不清楚啊！那你知道下面不能再讲话，你知道啊，讲顾主任，哎呀，我有点头晕了，我想的太多，我这几遍我真是想不清，我头晕了。我们留个电话，以后再见，不是丢脸吗？搞不好那个人还说他读了10遍。阿门不阿门？我告诉你，新约，你1年1天读1章，1年就是1遍。但是1年1遍不是你该有的水平，这不是你当打的仗。阿门。这不是你当跑的路，那就太差劲了。你该考上清大，结果考上一个像我这个什么大都没有，那就不该了嘛。阿门不阿门？好，那你新约我告诉你，你1年啊读10遍难不难？先说不难，我才讲。要说难我就不讲，那我们就吃饭去做饭去。不难，难不难？难不难？你在那个打那个恶魔斗怪兽啊，打到5万分啊，几百还偷人家天币，我花了多少时间进去？那都是需要苦练才磨练出来这个成果。阿门不阿门？说阿门啊！谁哪里一坐到祭坛噼啪一打，什么这个5万分就出来，那也是需要用功的，要训道的。交多少学费啊？对不对？好，现在读经我告诉你，1年读10遍，赶快说不难。不难。为什么不难？你1年读10遍，就是1个月读1遍。1个月读1遍什么意思？就是1天读10章。1天读10章什么意思？你怎么读？读10章，你说我哪有时间？我告诉你，我先问你，新约圣经平均啊，我说平均，因为有长有短，平均你知道新约圣经1章读过去要多久？哎，我在问他，哎，你们都听到，我要问你一个点，好，你有没有概念？新约圣经平均啊1章读多久？5分钟，好，5分钟出来，有没有后悔？就5分钟啊，那我再问这个，新约圣经平均1章多久？5分钟，你也是5分钟。好，那我再问后面一点，你们姊妹，我问一个姊妹，来就问你吧，你看起来好像很有深度啊，一直坐在这边，这让我非常的敬畏啊。这新约圣经
平均一张回去。当然各位，5到6分钟，那不是就5分钟吗？一样嘛。好，再问一个，你这笑容不是答案，开始10分钟好。好，这旁边你呢？啊，这当然没有看出去，没有看出去，就等着。不用5分钟，这等于没有回答啊。那个不用5分钟，意思就是1分钟也有可能，4分钟也有可能，啊，3、4分钟。我告诉你们啊，新约圣经平均你这样读过去，不连注解3分钟，就是他的答案，连10分钟都不要，连5分钟都不要，3分钟。我请问你，当你在那里排队等自助餐，然后